咳嗽别大意，肺癌的咳嗽都有4个特点。早前有则新闻提到，有人咳嗽咳了好久，迟迟不见痊愈，检验下才发现是肺癌。肺癌最常发现的症状是咳嗽，尤其是干咳、久咳不全，即使吃了各种药也不见缓解之下，就需要怀疑是肺癌等疾病的可能性。刺激性干咳，典型的肺癌引起的咳嗽，最明显的症状就是早期一直会出现难受的干咳，往往这种干咳一来就是3个月以上，走路也会带喘，或是呼吸变得急促不顺畅。痰中带血，肺癌患者除了偶尔的咳嗽，也会有少量的痰，痰中会有血丝，就像古装里面咳到出血的人物，没2、3集就拜拜了。如果咳嗽时伴随着血丝，务必留意，可能是肺癌征兆，马上求医诊断。抗生素治疗无效，咳嗽咳了很久，医生开过给抗生素都不见好转情况之下，就要小心这是肺癌引起的咳嗽。有些抗生素未必能完全治疗，但至少能缓解，连缓解的效力也没有，就要留意这种不是普通的咳嗽。咳嗽时胸背疼痛，肺癌的咳嗽还会伴随其他症状，例如会出现胸背部的疼痛、骨盆腔痛、肩膀痛、头痛等等。虽然肺癌病灶位在胸部，但如果转移到其他器官，也可能导致较难联想的疼痛。请别忘记关注我、点赞以及分享，谢谢。